这家伙不孵蛋，老是跑进跑出干嘛？想干嘛？你不孵蛋，你跑来跑去干嘛？这家伙的成精了，老是进进出出，跑到外面去采一些燕麦带回来。我发现他们分工好明确啊，毛毛虫就找吃的，小绿蛋就出来采燕麦。小绿蛋在上面采燕麦。看他吃那个嘴巴，黑黑的，吃饱没有？让他玩一下打篮球。进了，真棒！又进了，好久没玩过套圈了，来，套圈，还有，真棒，还有，放啊，这里，放进来，放进来。真棒，再来，给你，套，真棒，再来，再来，这大公鸡想来偷师是吧？套圈都被你咬烂了，想喝水是吧？这里之前有一窝红火蚁。像走了，不在了。都回来了。天黑了，不准出去了。